茶9份芋圆，赞。宝贝，我这边很硬。在干嘛？抱抱你。你手在干嘛？真的完蛋喽！究竟哪里是正脸呢？你猜得出来吗，小朋友？你时候脑 ，Breezy。那个 OK，突然觉得有点恶烂。如果要帮他配音的话，你会怎么配？